的这个工业区革命，不是工业革命，工业区革命，特别是我们桃园，我们桃园是全台湾最重大工业区的所在地，桃园工业区、中立工业区、观音工业区、八德工业区，不得了的工业区，一堆都在桃园，全国密度最高的工业区大概是在这边。我们大概是跟新北市以前的台北县啊，这个有的拼了啊，整个密集的工业区在这边，那形成了一种完全新的一个社会，那就是人跟人之间开始变成单一家族化。那么过去以往的非常有机的这种家族，或是说邻里的一个组织不见了。那种邻里组织本来大家是好不容易慢慢建立起来的，可是呢，有一天突然不见了，因为没有人谈转化，没有人谈怎么把邻里的关系，很好的邻里关系，很好的亲戚家族的关系，转化成为当代社会的一种培育儿童生活、成人生活的一种模式，没有人谈哎。我们的社区工作就直接谈怎么样美化社区，是真的。我们内政部最早谈的，透过联合国。从联合国从国外的角度看，他只要看到你的环境干净整洁，所以第一个工作很简单，就是你有没有扫干净，扫得干净，这个社区就算得分了。墙壁破破烂烂的，你有没有把它油漆粉刷漂漂亮亮的就可以了。所以当时最优良的社区两个标准，一个是社区干净，第二个围墙是不是有没有把它统一，不要乱七八糟。因此外面的从外来看内部的，当然这里头会有涉及到你怎么样才能够让一个社区能够真正扫干净，还是要邻里长、村长要有一定的动员能力，也算是不错了啊。可是呢，这件事情不等同于原来有的非常品质非常好的一种邻里的关系不见了，在这个连不上关系。那后来这种社区发展的方式呢，从联合国，后来我们就退出联合国，连这个方式都没有了，就乱成一团，连这种准则都没有了。我们就而且。同时，我们在面对工业区化，我不喜欢讲工业化，工业区化的一种社会。那所以桃园是全国最多的从乡下搬到城里头的工业区的一个地方，在桃园。台北市不用讲，台北市根本就瓦解。到台北市去的比如说我是客家人，到台北去，我们在解严的时候呢，发起一个很重要的运动，叫做还我母语运动。那先前有一个运动叫做还我土地运动，是原住民发起还我土地运动，客家发展发起这个还我母语运动啊。在这个之前还有一个运动叫做农民运动，520农民运动。这几个运动都是说希望我们的国家重新面对自己的族群、文化、土地、产业，是不是完全要被资本社会、被国际社会所垄断呢？啊，现在我们看起来都变成历史了，我们现在好像回顾历史。可是呢，我讲的这些事情呢，现在还没解决。原住民土地问题还没解决，客家的传递，或者本土语言的这个传递，这个问题还没有解决，还是很糟糕的情境。那我们的产业现在简直是比农业的产品比当时更惨啊！刚刚我听到说这个一大包这个什么李子是不是才多少钱？50块，我听到就觉得有点心酸，不是李子酸，是心很酸啊！那每一个李子要种出来是很花功夫的，我们刚刚我们就私下在谈故事，50块一大包，哎呀！可是一个李子要多种，我觉得一个李子50块都值得了。就是说我们懂得欣赏它，懂得品味的话，只是我们现在好像就是买便宜就好了。啊，这个题外话不讲。可是呢，这件事情就是深深的显现出当今的农业问题仍然是问题。当它都便宜到地步的时候呢，你只是谈价格，你怎么可能？